可我要敬酒不吃罚酒，你不交出来，咱们只好动夫要进来搜了。岳父
夫人低声道：“女弟子们站在一块，背靠着背；男弟子们拔剑，刷刷刷刷声响，众人都拔出了长剑。令狐冲站在门口，手按剑柄，还未拔剑，已有两人一跃下马，向他冲了过来。令狐冲身子一侧，才要拔剑，只听一人喝道：‘滚开！’抬腿将他劈了个筋斗，远远摔了出去。令狐冲直飞出数丈之外，跌在灌木丛中。他头脑中一片混乱，心道：他这一劈力道也不如何厉害，怎的我下盘竟然轻飘飘的，没半点力气？挣扎着刚要坐起，突然胸腹间热血翻涌，7、8道真气盘旋而去，在体内相互冲突碰撞，叫他被要移动一根手指也是不能。令狐冲大惊，张嘴大叫，却叫不出半点声息。这情景便如着了魔眼，脑子甚是清醒，可就丝毫动弹不得。耳听得兵器撞撞之声争执不绝，师傅、师娘、二师弟等人已冲到庙外，和7、8个蒙面人斗在一起，另有几个蒙面人却已闯入了庙内。一阵阵斥喝之声从庙门中传出来，还夹着几下女子的呼斥声音。这时雨势又一转大，几盏孔明灯抛在地下，发出淡淡黄光，因此金光闪烁，人影乱晃。过不多时，只听得庙中传出一声女子的惨呼，令狐冲更是焦急，敌人都是男子，这声女子惨呼自是师妹之中有人受了伤，眼见师傅舞动长剑已抵死，师娘则在和2个敌人缠斗。他知师傅师娘剑术极精，虽以少敌多，量必不会败落。二师弟劳德诺大声斥喝，也是1打2，他2个敌人均是单刀，从兵器撞碰声中听来，简直避雷沉雄。时候一长，劳德诺是难敌啊！眼见己方3人对抗8名敌人，形势一甚险恶，庙内情景只怕更是凶险。师弟师妹人数虽众，却无一高手，而听得惨呼之声连连，多半已有几人遭了毒手。他越焦急，越是使不出半分力气，不住暗道中：老天爷保佑，让我有半个时辰恢复力道。令狐冲只需进了庙中，自当立护小师妹周全，我便给敌人碎尸万段，身遭无比酷刑，也是心甘情愿。他强自挣扎，又越内息，陡然间6道真气一起冲向胸口，跟着又有2道真气自上而下，将6道真气压了下去。当时全身空荡荡地，似乎五脏六腑全都不知去向，肌肤血液也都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他心头当时一片冰冷，暗叫：罢了，罢了，原来如此。这时他方才明白，曹国用先借一真气替他疗伤，6道真气分从不同经脉中注入，内伤固然并未治好，而这6道真气却停留在他体内，郁积难全。天生遇上的内功甚高，而性子急躁的不解和尚，强行以2道真气将曹国用借的真气压了下去。一时之间，似乎他内伤已愈，实则是他体内更多的2道真气相互均衡抵制，使得他救习内功半点也不留存，竟然成了废人。他胸口一酸，心想：我造次不测，等于是废去了我全身武功。今日师门有难，我竟然出不了半分力气。令狐冲身为华山派大弟子，眼睁睁地躺在地下，听着师傅、师娘受人欺辱，师弟、师妹为人宰割，当真是妄自为人了。好，我却和小师妹死在一块。他知道，只消稍一运气，牵动体内8道真气，全身便无法动弹。当下气沉丹田，丝毫不于内气，果然便能移动四肢。当下慢慢站起身来，缓缓抽出长剑，一步一步走进庙中。一进庙门，扑鼻便闻到一阵血腥气，神坛上亮着2盏孔明灯，但见2发尸袋子。高更明珠师弟正自和敌人浴血苦战，麒麟师弟、师妹躺在地下不知死活。岳灵珊和林平之正并肩和一个蒙面敌人相斗。岳灵珊长发披散，林平之左手持剑，显然右手已为敌人所伤。那蒙面人手持一根短枪，枪法较为灵活。林平之连使3招，苍松严克，才打坐下攻势。苦在所学剑法有限，只见敌人短枪一起，枪上红缨抖开，耀眼生花，呼了一声，林平之右肩中枪。岳灵珊击刺2剑，